大家好，现在是四月底的某一天的某一个早上，在一个你们都不知道是在哪里的一个地方，出现了你的小可爱熊海的海。今天我们 vlog 的主题就是要带大家来看一看我们硬糖少女303每个人工作的日常的一天。那作为这个接龙的发起人，我就第一个来带着大家进入我们今天工作的环境 MV 拍摄。看看，这就是大家都在忙着工作的，看你这复杂的发型就能拍出来今天我们 MV 的风格是多么的炫酷。这么复杂的发型一会儿带头盔你刚刚拍完了这支 MV 的第一个镜头，第一次体验到飙车的镜头都是怎么拍的，而且还是带人飙的，因为这个歌叫狂飙嘛，所以就可能真的是一个蛮超越性的一种拍摄方法。我们性格的体现的也都不是像以前那种运动型啊正能量女孩。让我看看你的服装 point， 是这个亮亮的皮外套吧，非常机车哦，就是蛮机车的，是蛮机车。这次更多就是深挖自己内心最有能量的那一面，把它通过狂飙的方式展现出来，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看反送也觉得，哎，有点那么一点意思。毕竟是最后一支 MV 嘛，就是要认真拍，然后不留遗憾，然后让我们大家都有一个成长，从我们第一支到现在这几支 MV 的一个成长的过程。然后也很期待接下来这两一天剩下一天半的拍摄。溜了，哈喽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这个地方粉粉的地方是来干什么的？是来度假的，是玩的。我们在布达佩斯大酒店，我们来度假。我是被绑架的人。其实吧，我们今天是过来就是跟度假差不多，度假很愉快，我们的工作也很愉快。没事吧？我没事吧？有事。要是这样说的话，我有点接不上了。好，接下来就是我们三个人带大家看看我们今天的工作环境。虽然说是像度假的地方，但是也是我们今天工作的地方。像度假的地方，这哇，下面看到没有？粉粉的，你看这里就是我们今天就是要跳舞的舞台，然后呢，那后面就是有个大滑梯，然后就是稀里糊涂上就滑下来。哦，这是今天的特别节目，上天的。然后上面看到没，最高的地方，然后那个赵月要跳伞，赵月自由落体跳伞，上天。啊，这我好像不太舒服，上天。那接下来就请大家看我们今天一天是怎么工作的吧。那 Bill。我们刚刚跳完舞了，我们刚刚工作完，然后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呢就是我们 MV 的拍摄场地。好，然后呢大家可以发现我们的造型其实跟昨天有一些不一样的，来看看。我有一个大红花，然后它这有一个这个，我这里有一个这个小毛毛，有没有觉得那种夜上海的感觉？夜上海。对，好，就这样吧。我们今天的美貌跟昨天美貌相比，今天又进了一步呢。然后呢我们接下来呢就去找凡凡，他已经消失很久了，他好像刚刚就是被抓去拍照了，我们去看看他到底有没有在认真工作。拍照，那后面拍照呢？现在工作的是一景，他手上拿了一景，又拿个糖糖，带到，哇，好认真，哦，好认真呢、啊，他人好认真啊，我都没看他人啊、哦，在地上，在地上，来一转。美女加个微信，美女。对，今天凡凡的造型有些改变，她今天把自己的头发全部编起来，
然后呢加了彩色的小绳绳，还有两朵大紫花。那好吧，那我们就是接下来都有各自的工作要进行，然后呢就等一下再见吧，拜拜。现在就在这个片场，我们今天可以来浅聊一下。我觉得我们确实是默契了很多，的确是，因为从棒棒开始就是拍副歌的起舞部分，就是一拍要拍很久的那种。反正这次拍 MV 我是发现就是大家起舞就是默契了很多。导演，导演，导演，你好，你好，你好，导演，你好呀，请坐。你说一下跟樱桃拍摄感受如何？今天一连两次的拍摄，然后跟大家七位的相处，都是一个非常开心的状态。从了不起变成狂飙，从很励志的女孩变成非常野性的女孩，非常不一样的感觉，我觉得非常棒。对，然后这也是最后一支 MV 了，就非常不舍得。我希望是可以蹦蹦，每年都可以拍 MV， 然后每年都可以陪着七个女孩一起去拍很多不一样的东西，玩不一样的东西。你们继续聊。怎么一下伤感了？说到最后一支 MV， 好大儿。最后一支 MV 了，然后就是希望，怎么说呢？可以达到我们想的那个预期吧，就是有很多人喜欢，然后在临近毕业可以有更多的人关注到我们。虽然这几天很累，然后大家也都很辛苦，但是其实还是留下了很多美好的回忆，然后希望以后我们毕业了之后想大家了，就也可以多多的回忆今天这两天发生的事情。想大家了就拿出来看一下，就从口袋里拿出来看一下。总结一下，期待我们的 MV 结束。嘿嘿，你们好，今天的工作 vlog 接力到我了，我是今天的主持 MC。 你们好，今天录的这首歌呢是一个非常非常怎么说，我觉得还就是特别意义非凡的一首歌，然后它的词其实我当时看的时候就还挺感动的，而且是一首慢歌。是不是大家也比较喜欢慢歌？我也喜欢慢歌，因为不用在舞台上狂跳。好了，那我们就是先进去。Hello， 老师。Hello， 老师你好，不要拘谨。嗨，打个招呼。怎么那么恐慌啊，老师？那不像平时的你。你咋不说话呢，老师？你咋不说话呢？不要害羞。对，我别那么拘谨。没事。怎么回事啊？救救我！救救我！救救我！那我就直接进去了，咱们开始录吧。可以可以，来吧。什么？难忘对方你。对对。那叫什么来着？又忘了。难忘对方。这样先录这两个好不好 ？OK， 可以。咱脑子真的不太好，然后就是什么？难忘。对不起，我又忘了。难忘。对。难忘。难忘对方。对。对，没问题。对的，对的。对，就敢唱出来一点就行了。来。究竟多难忘，眼中的对方落在镜子里的我们，好像春上映夏场，人来或人往，秋收冬冬藏，最最重要的，最最重要的，每个瞬间都值得被收藏。对 ，OK。嗨嗨，
录完了，完事了。难录吗？这个歌就那样，但是就是和声我脑子记不住，你知道老忘了忘了忘。哎，我听的时候他们就是也问我说你听着有没有想哭的感觉，但我其实第一遍听的时候有，就是可能得细品，什么小事爱说爱聊，弯起笑来长。不是，主要是你知道为什么你就是感觉没有太就是戳到你的感触，就是因为我们不会那么就是优雅跟文雅的弯起笑来长，我们都是哈哈就是这样的，就是疯子笑疯了，可能我们就比较有感触，这是我们，这就是我们。但是细品还是有那感觉，但是这不是这是毕业歌吗？嗯。两年好快，转眼就两年了，是就感觉才刚过。但是我真的没有那个感觉，好像有两年了。然后就是直到就是出这专辑才想啊，两年了，但是还是没有那种实感，感觉好像真的两年了这样的感觉。那你去录吧 ，MC 的这个任务就转交给你。好的，好的，到我了。好吧。你懂得我的双唇，什么都想跟你讲。然后这儿有两句和声，咱们来一下。好。你懂得我的，什么都想跟你讲。力量。OK 了，陈姐。下一个上班的是奈奈郑来欣。这次我们就是最后一个团专了，就现在都要毕业了嘛，两年你觉得有没有什么变化？刚开始录音的时候中文比较不太好，现在还是有点不太好。现在已经很好了，就是可能没有太大的问题了，就是我发现自己比如说最近录歌的时候老师也没有说到哎奈奈你发音不好什么，就是已经过了。对，那现在是不是轻松多了？歌好很多了。对对对对啊。究竟多难忘眼中的对方，若在竞争里的我们好像发音不太对。没事啊，再来啊。也吵吵闹闹相伴着成长，有天愿为另一个人撑伞，只剩音下掌人来或人往，接受松动藏最最重要的，最最重要的每个瞬间都值得被收藏。我不会录完之后呢，就感觉我们离毕业的那一天越来越近了，越难过。希望大家期待我们的最后专辑一下哦，我们很认真。拜拜。下班了，下班了。阶梯教室等我，我有个东西。哎，可以，你们饿不饿？准备了一些吃的。我妈给你们拿点吃的吧。待会儿见。待会儿见。阶梯教室在哪？阶梯教室在哪？不知道，就先走。阶梯教室在这边。看我给他们准备的什么东西。噔噔噔噔噔。看，这里是我给他们准备的小惊喜。哎，真的是有备而来呢。毕竟这个毕业在即嘛。按道理来说大家都会有一个什么毕业旅行啊之类的东西，但是毕竟现在因为一些原因我们没有办法去到处去玩，所以给大家准备了噔噔噔同学录。 Let's go。 你好。没吃呢，等你呢。没吃，这开着呢。给你留了你最爱，你最爱的黑松露。哎，我就放在这儿了。谢谢你们。你怎么样？我帅。够不够了解你？你后背是什么？我后背是神秘的东西。啥东西？毕业在即嘛。老板，你说。那我们肯定还有一些没有完成的事情想做，对不对？想听听你们有什么想做的事情。
想做的事情，对，想一起做的事情。想去游乐场，篮球。我想开卡丁车。你们写没写过同学录？写过。就有那个在高中，哎，那个学校有，哎，学校的毕业的时候，对，然后贴那个我们照片啊，和，然后对，然后就写祝福啊，对，啊，泰国也有呀。所以不管你们写没写过，今天要给大家准备了同学录，啊，准备写过啊，每个人一份啊。我们先发一下，分笔，大家来一次。星座也需要呀。对，那个年代有没有就是写过那种，比如说你的姓名，然后旁边昵称会写那种，就是那种名字，那种签名，天天开心，对，一横啊，这个有吗？什么？以前还有什么？你最喜欢的同学，你最讨厌的同学。这个正面是就是你写自己个人信，反面是你想留给这个人的留言。留言。毕业的时候会写在你们的那个制服衣服上的那个签名。对，我高中的时候真的我们那个毕业的时候，我的那个校服就是后背就全部签满了，签满，然后心脏的地方其他人都不能签，心脏的地方要留给自己最好最重要的人，最好的好闺蜜 Z。我壁画我的丁老头，我就知道你肯定要在这里画。姓名，我写的我 QQ 名，你们随便写吧。我写泰文好吧。我写的是我的签名。印象最深的第一次事件，刘心凌昏倒。关键是他那个声音呢，你知道，就一块肉掉在了那个瓷砖地上的啪一声。我真的不是，你能想到？还有那个肉啪在那个地上声音，你们不觉得我哭丧没？我们那段时间很辛苦。对，我想到的是我那个零食事件。你那个也很好笑。你那个也很好笑。就是我们那次通宵，然后西林说一定要带走那个零食。对，一整大袋子。对，因为那段时间他在控制，然后那天是他的放纵日嘛。录完之后，西林就说一定要把它带回家吃。结果一着急上车，然后就忘了。然后我上车问我的那个吃的呢，我说忘记拿了。然后我当时就很崩溃，大哭，很委屈，说啊，我没有了，我的放纵日全是说点给你，他说。哇，脸那个不是刚刚那些了，不一样。所以我最后点的你吃了吗？没吃，我真的那时候特别特别的自律，你知道吗？然后我就把它带回北京，然后一等了整整一周，到了下一周，然后下一周我吃了。天哪，留言留什么了你们？其实最想让大家写的就是一直没有做，但是很想和大家一起做的事情。可以去泰国。啊，我有写，我是想一起去奶奶家。一直想和大家一起做，就是回泰国，因为我来到这里也感受到了中国文化嘛，然后也想带大家来我家一下。还是我两年的愿望。可不可以包鸡酒啊？那些说对，哎，我想去迪士尼，然后穿公主裙。对，我们七个人跟你们一起穿公主裙。我就写俩字儿，就是你们都不爱干的事儿，运动。对，我想运动，主要是因为夏天了嘛，大家都是可以出出汗啊，运动一下。一直想跟大家做没有做的事情，就是一起过慢生活，乡间那种，然后很悠闲的那种感觉。对，我头一票悠闲的那种感觉。有那个大坑，全都是土坑，它那个坑就是有那种快要直角90度下去的那种山地越野车，然后有那么大的坑，然后你在上面，就超好玩感觉。我有一件事真的想做了两年了。你说什么？我不是一直说吗？我想真的想去赶海，跟你们一起赶海。啦啦啦啦啦啦啦！你觉得北京有海吗？这个有点难实现哦。哎，可以这样，咱们就拿一个盘子，里面放点沙，再放点那个赶的是什么东西啊？那个海葵，给你做一个人造的海。行。一直想和大家
去就是开一个小店，然后比如说白天营业，然后晚上我们大家一起围在一起唱唱歌啊什么的。哎，这个不错。喜欢喜欢。我真的，我真实退休的想法就是退休以后我要开一个小店，然后就是白天是喝咖啡，然后读书，然后晚上就是变成那种吧，然后就是有一个小舞台，然后就是可以去唱歌啊，可以去怎么着听音乐的那种。对，然后我们还可以就是调我们自己的饮料啊什么的。可以可以啊。好，既然我们有那么多想做的事情，但是我们时间有限，我们就投出三件我们最想做的事情。赶海，投赶海的请举手。你自己都不投自己的吗？我投啊，我给你投。好，赶海两票，开店的投票，一二三四五票。行，那我也投。哦，这么多人投 C pair， 慢生活，好温泉，慢生活也七票，哇哦。你们最近有没有看那个很火的刘畊宏那个老师的那个运动直播？对，现在大家都在提倡这个全民运动，对不对？全民健身。那我也想要这个。行，但是有一个请求，哎，就是能不能给咱们找一个就是娱乐性比较强的，大家能玩起来比较快乐的运动？好，是不是？我包在我身上。一二三四个，好的。开车是可以的吗？我就是说实话，开车就是得有本儿，我只坐过没有开过。而且我们现在找得到场地吗？这个后面再商量吧，先把后面待定吧。待定。待定。好，萨瓦迪卡，萨瓦迪卡，很想去。可以进。我希望就是在以后我们就是五周年、十周年聚会上。好，这个我们放在一个未来进行时，毕业续集，毕业续集团，自己做了个团队，然后拿每人拿 GoPro， 每人拿 GoPro 录，然后走到泰国去，刘星明台子，嗨，我是老六，对，那就实现你的愿望嘞，你的愿望真的将来实现，在泰国可以赶海了，好，那我们现在就暂定的是。开店、慢生活和运动，我们先做一个比较好实践的。我们想开店可能需要一点时间找地点，对吧？然后慢生活也要去筹备，对不对？那我觉得我想一想，可能运动是一个比较一次性的东西。运动可以。那我们就过两天我们相聚运动场，好不好？行，可以。行。那你的留言是什么？我留言是，希望大家好好出发，走自己的条路，希望你们的未来挺好的，我的留言就是大家发财，祝大家发财，天天想我。我写的是不管时间过去多久，我们永远都是我们。加了一个最后这个，勿忘我。真的，我就是从小到大都很喜欢写的一个，不管在哪留言我都写的非常简单。Be happy。Be happy， 而且一定要有两个 flower。它看起来很表面，但其实我觉得开心，真真正正的开心是最容易，但是也是最难的东西。是的，是的，是的。对，所以也希望大家是真真正正的开心。好，到我了。我的是，就是秀了一下我小学时候的一些技能。开心，一包就是小时候很流行的字体。然后下面就是来上海迪士尼来找我玩。我的留言是希望大家未来可以一直开心健康，可以一直做自己喜欢的事情，然后一直拥有爱自己和自己爱的人。真好。虽然只有两年时间。但是可以怀念一辈子。伤感的开始，伤感结束。你记不记得我们第一次录团综的时候？我怎么那么哭？刘姐，怎么了？咋了？我有时候喜欢一个人独处，但是是一个人的时候，就是也会孤独。但是又不想去大家一起，但是跟大家在一起的时候会很开心，但是我觉得吧，其实我写了这么多话，最核心的东西就是我们不管做什么事情我们都要一起做，七个人一起，好，我们一起玩，要做一起做，姐妹同心齐力断金。时间不早，大家去休息。我要去准备我的第一件事儿，
给大家走。好，辛苦你喽，辛苦你了，要快乐的我，快乐的运动。好，好，走吧。